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越南美印集团进入口股份公司的销售员。今天我会给大家看看我们第一步的优质药材和香料。这是沙姜，它的收获时间在10月到12月。这种产品将经过干燥处理并切片，成品就这样的白色。沙姜具有暖胃祛寒、化痰止咳、活血散瘀、祛风除湿、提神醒脑等功效与作用。这是黄藤，在老挝和越南有大量货源，黄藤在秋季收获，大约每年8月至9月。产品将被干燥并切片成为这样的片状。根据中医理论，黄藤具有清热、消炎和外用杀菌的作用。这就是金毛枸杞，它的收获时间在深秋至初冬。产品将被晾干并切片成这样的片状。枸杞作为祛风湿药材，具有消炎止痛、止血、改善心脏供血和预防骨头变碎的作用。